哎呦，这怎么发出来的？你这不会吧？不会啊，我两个都会。那你再用一次。你说哪个？不。啊，另外一个呢？是这样子啊。等一下，因为不是饿了，你就会这样啊。是这样子吗？你已经快要学会了，可是你前面对，可是后面不对。好。不是。再一次，你再练习一次。啊，你怎么用得来？那我也要尖叫，那不然就不行了。要尖叫。好难哦。不是这样，不是，是这样。哦，乖乖，我想是叫到我厉害。